使用的方式是应用原有的 Scratch， 不改 Scratch， 而是用我们取得一个专利叫 Cordova 外挂的方式去控制外部。那借由 Scratch 连接到 Cordova， 然后传送到 Arduino 板，接着红外线，那将可以控制任何无线延伸的东西，比如说红绿灯、罗本艾特、机械手臂、积木车，或者后面会再开发4轴飞机、3D 列印等等。在这里的部分，我们就先开启 Scratch， 然后可以接着使用 Cordova 的程式连接红绿灯。那红绿灯的部分的话，我们有几个方式。第一个方式是不使用 Arduino。那如果说不使用 Arduino 的话，那使用者将可以在模拟器上直接执行。在这里，我先测试一次不使用 Arduino 的方式，按下确定。这时候我开启红绿灯 demo 用的。在这里有几点要注意 ，Scratch 有规定说，所有下面一开始执行的时候，必须要留意下面是英文的。那在执行之前，要按下起标。我们也可以用Scratch 原有的功能，让时间缓慢。有没有发现有更改了？好，这原因是因为我们从头到尾没有更改 Scratch， 而是只是用 Cordova 的程式让它外挂功能。好，在这里我使用 Arduino 的方式给各位看。同样，我点选 Cordova 的程式，点选使用的课程，接着点选 Compile。那在这里的时候，我们将会看得到，你们会拿到一个红绿灯的板子，那将是红、黄、绿、黑，红接6，黄接7，绿接8，黑接 GND。好。那在这里我接线给你们看一下哦，红6，黄7，绿8，黑 GND。好，那我们把线接好之后呢，按下确定。验证控制板是成功的。好，接着同样点选红绿灯的翻例，记住要是英文的哦。执行。那我们将可以看得到实体的东西会跟模拟器上是同步的。好，我开启 Cordova 的软体之后。点选积木车的课程，不使用 Arduino， 这时我们将可以在模拟器上直接执行，按下确定。好，程式开启成功。接着开启积木车课的习题，我将字体放大，请特别注意 ，Scratch 规定要是英文的。开始之前，准备动作必须先按下起标。准备完成之后，我们按下空白键。我们将可以看得到萤幕上模拟器的积木车，它将会依照着你的逻辑方式，让它抵达终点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希望训练同学们他的逻辑思考。同样的，我们开启实体的方式。实体的方式呢，我们将一开始先连接 Arduino，
连接好 Arduino 之后，我们会拿到一个圆圆的这个东西，它叫做红外线发射器。上面皆会有指示，红色线插5伏特，蓝色线插3，黑色线插 GND。我们依照指示插到指定的位置。红色线插5伏特，黑色线插 GND。蓝色的插3，插好之后，那我们将可以开启 Codoroba 的软体，点选积木车，使用 Arduino， 按下确定，程式开启成功，板子验证成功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把实体的积木车拿进来。拿进来之后，我们开启积木车的课程 demo 范例。记住 ，Scratch 一样有规定说要是英文的哦。按下旗标等待完成之后，那实体的龙月积木车，因为我们不改硬体，所以龙月积木车有规定，当开启的时候，它将会是闪烁的画面。那在执行之前，必须先用红外线配对功能。配对完成，将会看到指示灯很亮。接着，我们让它前进、后退、左转、右转。好。之后，我们把罗本艾特带进来。接下来看罗本艾特的课程。同样，开启 Codoroba 的软体，点选罗本艾特，先使用不使用 Arduino 的方式在模拟器上执行，按下确定，程式开启成功。点选罗本艾特的课程。那记住 ，Scratch 有规定说要用英文的。接着准备动作完成之前，要先按下旗标。好，准备完成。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举起右手，举起右手，举起左手，举起左手，放下右手。放下右手，放下左手，放下左手。在画面中，我们使用完成之后，那我们将实体的方式带进来。好，开启 Codoroba 的程式。点选使用 Compile。好，程式开启成功，板子验证成功。我们将机器人实体带进来。好，实体带进来之后，同样开启罗本艾特的范例。将积木放大。好，这时候准备完成之前，先按下旗标。好，开启罗本艾特按钮。我是罗本艾特，来自。好，我让它停止。接着我们让它前进，让它停止。然后一样，你好，让它后退，让它停止，让它举起右手，举起右手，举
举起左手，举起左手，放下右手，放下右手，放下左手，放下左手。OK， 那我们将可以逻辑的方式让他去操作一个自己的舞蹈动作。好 ，OK。接着，我们来教机械手臂。好，我们开启 Cordova 的程式，点选机械手臂。这时候我们需要连接机械手臂，因为机械手臂的部分，我们需要让它全部执行。好，程式开启成功 ，Arduino 验证成功。机械手臂。好，机械手臂的课程开启之后，记住先按下旗标，然后记得要是英文的。那我同时把字体放大。好，旗标按下去以后，准备完成。那我们将可以看一下模拟器上的画面，跟实体是同步的。同样的，我们可以按上、下、左、右，在这里我们会发现到，在画面中它无法跟实体一模一样，原因是因为我们不改Scratch 本身限制的时候，图片将有60张图的限制。那图片的部分，我们原先画了9000张图，为了要达到一模一样，但是发现 Scratch 本身限制，以至于我们无法一模一样，所以只能模拟60张图的画面出来。好，那我们就让学生利用逻辑的方式去执行 XYZ 的控制。好，这将是 OK。